家人们吃肉了啊，嗯，慢会儿，看你真香。我说你为什么不吃肉了？我得控制呀，我看你吃就行了。哦，我看你吃我就高兴了。我跟你说，你这也不换衣服。我不是，我是不换。哎呀，太香了！来点蒜。还真蒜。哎呦我天哪！哎呀，哎呦，香啊！嗯。哎呦，真噎挺。哎呀，你吃肉你还噎挺。这肉太多了。嗯。这大骨头买的好。嗯。